冬春换季，90%的咳嗽，记住一个药就够了。药店不会告诉你，但医生都会用。如果你一天到晚咳个不停，喉咙里面总感觉痒痒的，还有异物感，咳也咳不出来，吃过很多药都没啥效果，长期不好，还可能会变成支气管炎，甚至肺炎。其实这时候不仅要止咳，还要帮呼吸道消炎。大家可以记住这个水果药——复方菠萝蛋白酶肠溶片，它成分简单，从天然水果菠萝里提取出来的菠萝蛋白酶，能像一把小剪刀一样，把痰液剪碎稀释，方便过敏源随着痰液咳出体外，同时还能消除呼吸道炎症。另一种成分猪胆粉，出自张仲景的《伤寒杂病论》，由猪胆打粉而成，能清热解毒、化痰止咳，而且不含麻黄碱、罂粟壳等成分，没有成瘾和耐药性，安全性高。像慢性支气管炎、喉炎、哮喘，还有一些需要长期修复的呼吸系统疾病，都能对症用上，大人小孩都能用。另外，最近天气频繁变化，大家日常还是要适时调整穿衣，怕过敏尽量戴个口罩，做好防护。你都记住了吗？